炸！哎呀，还可以啊，我再炸！那个董明珠说他的空调是世界老大，我们看一下他是不是世界老大？看一下，它的质量怎么样？这是它配的3米铜管，啊。我们首先检查一下它质量行不行？先看一下这个挂机铜管质量怎么样？看一下这个铜管的颜色，啊，这个铜管的颜色还可以啊。看看它会不会很薄啊？来看一下，炸！哎呀，还可以啊，我再炸！哇，没有弯掉啊，全程没有折扁的地方。看来这个6的铜管还是可以的。咱们看一下10的铜管，10的铜管的颜色，哎，跟这个颜色好像不太一样了啊。你看6的铜管的颜色，10的铜管的颜色，是不是有点色差？颜色这一块我们不清楚啊。我们看一下它质量，不知道这个10的铜管能不能炸啊？但是为了这个格力，他说他是世界老大，我就要炸一次，炸！哎呀，还不错啊。看一下，我再炸一下，我再炸，还可以啊。你看。还可以是不是？还可以，我再炸啊！还可以啊，这质量还可以，这个铜管质量是还可以。董明珠说她的空调是世界老大啊，我没有争议啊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争议？它这个铜管确实是还可以，别的我们不知道，就看这个铜管质量是还可以啊。